4月28号，新版《倩女幽魂》在北京举行票房过亿庆功会，当天刘亦菲也正面回应观众对她的评价。最多的评价，其实我很少上网看评价，但我听到记者朋友最多的评价就是不够妖艳呐、然后也会经常拿我跟王祖贤版的相比，所以我想说的是什么样的评价我都接受，但是我拍这部戏的过程是很开心的，然后我也觉得没有受任何外界的影响去完成一个创作，在表演上我觉得心路历程上我是有很大的进步的，所以在这里要感谢泰哥，感谢导演，感谢蓝泰，就是还是一个非常愉悦的拍摄过程，我很爱这部电影。就不能迷失自己，因为就我觉得都是很中肯的，包括这一次出来所有的问题大家看的都很准，然后我也知道当时拍的时候是这样的，所以觉得明白自己心里的那个就是那个点在哪里，就是不要觉得哎呀一说不好你就真的一无是处了，或者一夸你就飞起来，我觉得那样特别不稳定，那个情绪就是变成无论怎么样我都很开心，但是就是知道自己还能够做得更好。